鱼友们，咱们今天说一下这个盐。咱们平时呢都知道养鱼呢要下这个盐，但是呢就不知道为什么要下这个盐。这个盐呢是在鱼状态不好的时候，包括新鱼到家以及鱼有病身体出现伤口的时候呢，咱们需要下一个1/1000的盐。下到这个1/1000的盐之后呢，可以减少这鱼的渗透压，给这个鱼的体表身体减轻一些负担。这个鱼呢就是有病下盐，没病呢不下盐。另外呢，这个下盐呢一定要下到量，如果说下不到量的话根本就不管用，还不如不下。像咱们平时呢在选择盐的时候呢，最好呢不选择这种腌制盐以及炒菜盐，最好呢选择这种不含碘的海盐，没有经过任何加工过的。因为像这种没有加工过的海盐呢，里边的矿元素呢特别多，对鱼有益的矿元素也特别多。喜欢养鱼您关注我，咱们每日分享更多养鱼。